乡在远方，为什么流浪，流浪远方，流浪。为了天空飞翔的小鸟，为了山间清流的小溪，为了广阔的草原，流浪远方，流浪。海洋，海洋，为了梦中的橄榄树，橄榄树，不要问我从哪里来，我别的什么人物吗？小人书，小人书啊，小人书这本这本好看。啥？英子，娟儿，出去啊？啊，你干嘛呢？哦，我等夏阳呢，他回家换衣服去了。我们去公园划船。去公园划船啊？嗯。真羡慕你们俩。哎，我刚才在巷口看见你大哥和二哥了，他们俩穿的一本正经的，干嘛去啊？哦，他们啊。他们是提亲去吧？嗯，你大哥不是不同意吗？怎么那么快就变了？嗯，大哥他本来是不同意的，可是我二哥……哎，娟儿，好了，别再说了，对不起，我们是不会同意的。带着你们东西走吧。妈，您别这样。这样太失礼了。你要想不让我失礼，就别做我不开心的事儿。我说过了，我们是不会同意的。妈，我有权利选择我自己的生活，您不要这样干预我了好吗？你要是还是这个家里的人，就得听我们的，除非你跟我断绝母女关系，否则我是不会同意的。妈，您别逼我。你想干什么？难道你真的想跟我们断绝关系？你要坚持你这样的态度，不顾我的想法，我的幸福，我会考虑的。你，阿姨，木山他只是一时气话，你们别往心里去。闭上你的嘴。这儿没有你说话的份儿，都是因为你，请你离开这儿。妈，你要是赶国栋出去，你就连我一起赶好了。干啥？你，让你少说一句吧。对对，木山，别说了啊。叔叔阿姨，你们到我们家去的时候说的那些话呢，我都记在心里来着。本来我也想劝他们两人分手，可是实不相瞒，一看他们两个人这么相爱，我是。真忍不下这个心，我在这儿也请您二位再好好考虑考虑。对不起，我们没有什么可考虑的，请你们回吧。阿姨，干嘛？你别以为你哥哥在这儿，难听的话我就不敢说，你还是别自找没趣的好。行，那咱们先走吧，啊，走吧走吧。那叔叔阿姨，那我们先走了啊，走了。国栋，国栋，你看看，你看看。哎呀，你刚才太过分了，不同意，得客气点呀。跟这种人呢，用不着客气，蹬鼻子上脸。哎，他这东西怎么没拿走啊？去去去，给他送过去。要送你送。你。
对不起啊，没想到我妈是这个态度。哎，我又不是大姑娘，脸皮没那么薄。再说你妈已经挺给我面子了，毕竟没拿个笤帚把我扫地出门啊，对不对？哼。我想好了，她要是坚持这样，我就学我妹妹，离家出走。木山，你能这么说，我特别感动。但我不赞成你这么做。真的，你和我不一样。我八岁没了妈，那种感觉我特别清楚。从小到大，我特别羡慕那些有妈的小朋友。正因为我这种感受，你感受不到，你才能说出这样的话。我一直认为，人这辈子，亲情应该是最宝贵的一种感情。不希望你因为我跟你妈有任何隔阂，因为毕竟以后你妈也是我妈呀，对不对？你真的一点都不记恨她？怎么能用记恨这个词儿呢？就像我大哥，从小我被他骂到大的，我能恨他吗？亲人吗？你快点回去吧，好好安慰安慰他们，别让他们生气了啊。嗯，我走了。没有拎回来了，走远了吧？回头啊，让小山给他送回去。哎呀，说你呀，哎呀，你看他大哥的言谈举止，应该说这家人还不错呀。他大哥就是小童说的那个大冯。是吗？怎么不早说呢？我们应该好好感谢人家才是。看这事儿闹的，妈刚才那个态度，让我怎么说呀？他是他，他大哥是他大哥。回头你告诉他，我们感谢他对小童的帮助。阿苗，我看咱们啊。还是再考虑一下小山和国栋的事儿。哎，啊，谢谢你。别着急，慢慢来啊。来。来，大家讲啊！来，那个你们两个亲一下吧，亲一个，亲一下，啊！当哥的哪能这样啊？什么呀？结婚三天不分大小啊？对对，有这个啊，是吧？咱们让新郎来个什么东西？表演个节目，行，来个节目，那行，那今天就由我来主持，好不好啊？好，那第一项咱们就主持那个踢足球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拿屏幕，来拿，来，屏幕，哎，准备好了吗？来来来，咬一口，知道怎么做吗？吃吃。哎呀，来咬，来一个。谢谢啊！喝那么多，今天特别高兴，太久没这么高兴了。谢谢穆总，穆总，我很想你。穆总，干
牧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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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牧童。牧童，你就这么恨我？我对不起你，我对不起你，牧童。不是个东西。如果我能再活一会儿的话，我绝对不会和王立明结婚，我就和你待在蓝县。这自古以来呀，就是好事多磨，一波三折。你看这崔莺莺和张生也是经了九九八十一难吧，才到一块儿的。什么九九八十一难呢？你把《西厢记》和《西游记》混在一块儿去了。木山呐，我觉得主要是你妈对国栋这孩子不太了解，要不然我去趟你们家。跟你妈说说。是呀，算了，他妈现在正在气头上。他再生气，他也不能把我老头子轰出来呀。怎么是你呢？为什么不能释怀啊？以后啊，别叫我主任啊，叫我东升就行。那不合适吧？有什么不合适的？那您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我去一趟那个蜀国公社，看看乡亲们。啊，那为什么不叫车送您啊？哎呀，蜀国公社。以前下放的地方，开车去跟乡亲们有距离感，我是特意坐这个长途车。那行，马上就开了、啊。你先忙着。哎，这个国栋的父亲呢，冯大辉，是我在七次腰厂的时候啊，他就是我徒弟。哦，这孩子是我从小看着长大的，天生的。仁义，耿直。虽然呢，从小啊没了母亲，可是天生的一副热心肠啊。遇上个事儿啊，好打抱不平。年轻人嘛，都气盛。你想想啊，对朋友都能两肋插刀的人，对这个媳妇儿，那能错得了？还有，这孩子技术好，在车间里头，除了几个老人。就属他技术最好了，那将来一定是车间里的骨干。您说这些呀，我都信。可是，我知道怎么想的。你是先呐，国栋他们家条件差点，这个我理解。天下的父母，谁不希望自己的儿女结了婚以后过好日子啊？可是你也得想想啊，平州父母
把家境弄好了的孩子，他能有得了出息？这以后生活好不好啊，你得看孩子的本人有没有本事，有没有能耐。快，慢点啊，慢点，往里坐，往里坐，往里坐。哎，小伙子，把东西放上面。哎，放好了，快坐，快坐。都坐好了啊。哎，别把头伸出窗外。小朋友，坐好。走吧，牧童，来坐我这儿。不用不用不用客气，我都习惯了。平时人多的时候就这么一直站着，都习惯了。不过像你这么年轻的人，我是不会让座的。马店村有下车的，做好准备。哎，你真别客气，我真不累。不用，真的不用。哎呀，快，坐你快坐吧，坐，还挺远呢，一会儿就有座了。坐吧。不用。哎，你坐好了。再者说了，你们家母山，你知道吗？他是怕给别人添麻烦的孩子，他心里要不是特别的难受，他能跑到我那儿哭去？哎，还有一点，这国栋从小就没有父母，他们俩一结婚，一准儿拿你当亲妈一样孝敬。孝敬不孝敬，先放在一边儿，重要的是他们总得有共同语言吧。阿姨，我知道自己文化程度低，我也知道自己跟木山之间的差距，我应意识到自己的不足，我也正在加倍努力追赶木山呢。妈，现在国栋跟我一起在上夜大呢。对，阿姨，我们俩现在不仅是朋友的关系，更是师生的关系，我已经拜木山为师，他正在给我补课呢。哎，你看说的多好，你们家木山呢是个聪明孩子，又有文化，他看上的人一准儿错不了。再者说了，你就是不相信这臭小子，你总得相信自己的女儿吧。是，汉大爷说的对啊，我们应该相信自己的女儿。叔叔阿姨，你们放心，我以后一定会对木山好好的照顾他，我更会对你们二老好好的孝敬你们，请您相信我。还是那句话，孝敬不孝敬我们那是另外一回说的，重要的是你要让木山感到幸福才行。谢谢阿姨，我保证。妈，谢谢你。这可是你自己选择的，以后过得好过不好别来找我啊。英子啊，我跟你二哥的事儿跟你没关系，你用不着觉得尴尬，咱俩不都说好了吗？咱们永远是好姐妹。姓丹，不是最喜欢吃杏干了吗？来吃吃。
干嘛呀？你非得惹我哭啊？你怎么那么讨厌呢？让你这吃，好吃吗？来，再吃一个。再吃一个。真的在吃吗？嗯。拿着。咋？哎呀，木神，恭喜你呀、啊！你都知道了？当然知道了，我不该第一个知道吗？你今天晚上跟国栋得请客啊！今天晚上不行，我跟国栋要去看电影《简爱》。又看《简爱》？你不烦啊？不烦，永远都看不够。瞧你兴奋的样，我可嫉妒了。哟，什么事儿？这么高兴啊？护士长、啊，哎，给你们介绍个新同事，他叫林招娣儿，245厂医院调过来的。你好，我是木山。对，好，我们的美女加才女。这个小机灵呢是贾玲儿。欢迎欢迎。你好。哎，对了，木山，以后呢你就带着小玲吧，以后你俩一个班啊。啊，那我呢？你不是不用木山带了吗？不用带也可以是一个班啊，你干嘛把我们俩分开啊？啊，那这样你就可以不用偷懒了。我什么时候偷懒过了？哎，你冤枉人。行，我冤枉你了，我已经决定好了。好，木山，你带他熟悉熟悉情况，好吧？哎，好嘞，谢谢你。哎呀，好了，到时候让护士长把调过来嘛。你可一定要跟他说。行行行，不好意思麻烦你了。没事。哎，走，带你熟悉一下情况啊。哎，那个狐狸精的妈呀，同意那个狐狸精和郭冬处对象了。真的？嗯，那向阳他妈说的。那国栋美的屁颠屁颠的，请那向阳喝酒去了。帅，哪那么多话呢？娟儿，就是娟儿，哎哎，妈今儿这炒的特好吃，来，尝尝这个。小娟，有事儿吗？我今天在这儿等你，就是想问你一个问题：你对国栋的爱到底有多深？这个问题有那么难回答吗？小娟，我理解你现在的心情，可是爱情不是一厢情愿的。谁一厢情愿了？我们原本是好好的一对儿，就是因为你的出现，我对国栋的爱可以用我的生命去换，我能为他去死，你能吗？回答我，你能吗？我不知道怎么回答这个问题，因为我从来都没有想过，所以我也不能说出不负责任的话。你以为我说这些话是为了吓唬你吗？来的路上我就在想，要是国栋真的跟你在一起了，那我活着也没什么意思了。小娟，你要干什么呀？我要证明给你看，我说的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。小娟，你别做傻事儿。小娟，哎，你大哥，这部电影我们等了好长时间，您票可以卖给我们吗？对不起，不卖。哎呀，我出两倍的价钱行吗？两倍不卖，对不起，不卖。你看你，我让你早买你不早买，我问都没票了。要不咱别处看有人卖吗？没有。你这个傻闺女，你咋
怎么这么傻呀？啊！你怎么能做这种蠢事儿啊？你要是真的死了，你让你妈还活吗你？啊！你妈养你们容易吗？你说。妈，别哭了。姐，你说你怎么那么糊涂呀？爱情是求不来的。这是小山给你的信，看了你就知道了。叔叔，你们告诉木山在哪儿行吗？我跟他一定有误会。你以为我会告诉你吗？你别再做梦了，幸亏木山醒悟得早，你不要再纠缠我女儿了。好的，你回去吧。叔叔，你告诉我吧，我跟他真的有误会，你给我一次机会。年轻人，做人不能这么自私，只顾自己不考虑别人的感受啊。不是，叔叔，你们跟木山一定都误会我了，我真的。好，不用理他，回去吧。哎，你要干什么？你不要以为你是小流氓我就怕你。离开这儿，请你离开这儿，你听到了没有？醒了，啊！哎呀，不烧了，我发烧了。是啊，那都烧的都说胡话了。说什么？你叫了一夜木山，人家小娟在这陪你一夜，你却叫了一夜木山。你说，我看那个
着小娟，眼泪噼里啪啦往下掉，看着我这心里啊，哎，都难受。小娟人呢？你给你熬粥去了吗？哥，我觉着吧，小娟挺好的，人家毕竟是真心对你。你上班去吧，这让我就行了。啊，我那个班上不上都那么回事儿。那个，要不你先回去歇会儿。你看你这脸色都不太好了。我没事儿，我都跟单位请好假了。你还是上班去吧。国栋，来喝点粥吧。你看你昨天晚上都吐了，胃里空落落的，多难受啊！来，喝口。算了，不够。来，喝一口吧。我吃不饱。哎呀，喝点啊，好不好？不吃了。做错什么了？你非要这样对我吗？你是不是嫌我没有木山长得漂亮啊？这漂不漂亮没关系，娟儿，我还是觉得你长得不好看，我当初也不会跟你在一块的。那是为什么呀？你是嫌我是个纺织女工？刚才发着烧呢，特别累，我想睡会儿。先走吧，啊！我不走。国栋，木山现在都已经离开你了，这说明什么呀？这说明他根本就没有看上你，你们两个根本就不是一条道上的人，你能给他什么呀？他根本完全都看不上你，你为什么非得上杆子他呢？国栋，我知道我是有错，我脾气不好，可是我会改的，我真的会改的。国栋，国栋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别跟我分手好不好啊？别跟我分手！别闹了，娟儿，这不是你改不改的事儿，咱俩不合适，你知不知道？我跟你说，我爱木山，我爱他，这跟他什么长得漂不漂亮啊，他什么都没关系。他现在都把你给甩了，你还爱他呀？那他爱你吗？我为了你可以去死他能吗？别闹了，你让我歇会儿。我不走，除非你答应不跟我分手。我答应个屁！你死了这条心吧，大娟，不可能。这话是你说的？对，我说的。你别后悔。冯国栋，我今天就死给你看！娟儿，你是不是觉得咱俩之间的事儿，非得靠个生不生、死不死才能解决？行，哥们儿成全你。跟你说，反正木山不跟我在一块儿。我觉得活着也没什么钱。国栋，国栋。
国栋，国栋，你干嘛？国栋，国栋，国栋，你别吓我呀，国栋，国栋，你别吓我！来人呐，救命啊！救命，来人呐！英子，英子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啊，怎么那么半天还不出来呢？哎呦，我也不知道呀，这怎么办？宝儿哥呢？在里面呢。怎么情况了？现在正在洗胃呢，我也不知道。马小娟，怎么回事啊？我就是吓唬吓唬他，我也不知道他抢过去就给喝了。你别哭了，我就不应该让你跟我二哥在一块儿。我告诉你，我二哥要个三长两短，我跟你没完。哎呀，你瞎说什么呢？什么三长两短的？行了行了，娟儿，别听他瞎咋呼。二哥不会有事儿的。弟弟，你说你要真这么走了，你让大哥怎么向九泉之家的父母交代啊？啊！以后你再也不许这样了，听见没有？有什么事不能说吗？那个，二哥，你也别太难过了。我保证，我以后再也不说让小娟和你好的话。那个，要不你吃点啥，我给你买去。哎，要不我给你讲个笑话。从前吧，那个有一个人叫小白，叫小黑，叫小黄，他们三个呢一起喝酒，问谁先喝多。小白，因为小白兔嘛。不好笑是吧？要不我再换一个。三儿，我想静了。让你二哥歇会儿吧。啊。那行，那你有事你就叫我们俩啊。挺好笑的，你这。我问我媳妇儿了，她也不知道，说是木山他妈直接跟院长请的假，她还问了一下护士长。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就说请了长假了。知道了。你们俩到底怎么回事啊？25000里不是都走完了吗？行了行了行了，你也别太着急了啊，等等，说不定过两天回来了呢。我总不能就这么干等着吧？你说能去哪儿呢？小娟儿。消停了吗？你干嘛去啊？这怎么回事啊？这是在这儿啊？嗯。那你快进屋吧。方便吗？方便，家里没人。
相信你了。我去跟我爸妈说。那谢谢你啊。谢什么呀？我是为了我姐。小山最近怎么样？要不明天我请个假回去看看他。这种问题，青年，你找他干什么呀？反正小山啊，已经跟他分手了。再说，跟这种人结婚，今天这事儿，明天那事儿，这日子呀，你就甭想过消停了。我看小山呢，恐怕忘不了他。忘得了也得忘，忘不了也得忘。哎，老穆啊，我们现在重要的是。赶紧再给小山找个好人家，啊！哎呀，以后再说吧，啊！爸，妈，你怎么把他给带来了？阿姨，叔叔，请你们相信我，我对木山的感情绝对是真的。请您告诉我他在哪儿好吗？我没办法失去他，行吗？他在，我不是都告诉你了吗？是小山主动提出来跟你分手的，你以后就别再来了，也别再纠缠他了，听见没？妈，就告诉国栋吧，他对我姐是真的。闭上你的嘴。妈，我姐是因为可怜小娟才不得已放弃的，我们不能看着两个相爱的人就这么被拆散了，这对他们不公平。阿姨，我知道我过去有很多问题，可正因为如此，我才请你们相信，我和木山这一路走过来太不容易了，我以后一定会加倍的珍惜的。要么这样行吗？您看，阿姨，我用我的生命向您保证，我现在找到木山，如果他还是不想见我，我以后就再也不去骚扰他了，行吗？妈，我知道你都是在保护我姐，你希望她能幸福。你就让国栋去见见我姐吧，啊，能不能牵手回来，就看他们俩的缘分了。小童说的对呀，任何事情啊，最终总会有结果的。就告诉他吧，啊，阿姨，你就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最后一次机会，我真的向您保证，如果木山他还不跟我回来，我就死了心。会把简单的爱情